丹丹，养活的女人孩子，还要顾及到你，你够可怜。凶什么？凶什么？不是，你咋还看呢？你到底看着啥了？你可别吓我呀，猫哥！哎呦我的妈！小花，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啊！老是跟隔壁的小母猫一起，知道吗？你现在有房吗？有车吗？什么都没有，我都快养不起你了，你居然去泡隔壁的小母猫，对得起我吗？把手给我。
你这么用力做什么？你现在是什么情况啊？你一天吃我的穿我的喝我的啊？我先碰一下你就不行了吗？我摸一下摸一下就不行吗？你先别我打死你！你狠一个来，给他们狠一个，狠一个来，呲牙，来呲牙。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。哎，今天你就见到了。打他！这你别笑。真坏孩子打了。你干嘛？哎呀，好了，汤宝，过来，过来。
怎么了？